兄弟们仔细听，不平路面有前方异响。有没有高手听出来是什么响？经过多次检查试车，发现右前减震芯和左前不一样高，左边的是凸出来一点的。加上听诊器试车。 声音外放，扬声器发出的声音和异响声同时同频，确定异响就是减震那里传出来的。减震顶胶坏掉了，接下来开始拆装减震顶胶。先把轮胎打下来，把减震上的线卡拆掉。 拆掉减震下部的固定螺丝，上支臂与仰角连接螺丝也要拆掉，不然减震拿不出来。螺丝拆掉后，把减震下部顺出来，然后开始拆减震上面，拆掉这个盖板。 打掉减震顶胶的3颗螺丝，这样减震就拆下来了。随后把减震卡在专用工具上，分解减震器。 减震器一定要卡到位，才能拆装螺丝。分解减震器需要由专业人士来操作，弹簧压到减震芯松动，就可以打掉这个螺丝了。弹簧压不好容易吃席，所以拆装的时候需要注意弹簧状态。对比新的旧的中间部位下沉了。装回新的顶胶。 回装的时候，弹簧这头要对准减震芯缺口，顶胶这里一样也要对准缺口，对准后打紧螺丝，装好后就可以装车了。现在减震已经恢复正常，上路试车。试车异响消失，故障修复。感谢观看。